大罢免目前有34件立委罢免案通过，拢是泛蓝的立委。那第二阶段通过，可能8、9月啊对投票。美国大陆台股嘛落真济，盘中要跌超过690点，台积电嘛一度落35块，跌到963块。美军组一只载喷射机燃油的油轮，车载去互一只挂葡萄牙国旗、载化航面的货轮弄着爆炸，两只船弄着火烧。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11公司台记台 AM 新闻，我是苏美。今日新闻头起先带大家来关心全国大罢免的消息。目前中选会是公布有34件立委罢免案通过，拢总是泛蓝立委。若是这第二阶段人数通过，可能今年8、9月啊对投票。也若是罢免民进党立委的提案是拢还阁需要补件。另外，罢免国民党立委李彦秀的是要进入第二阶段的人数，罢免团体阁发起24点钟拢会收件。中国、美国、中国、美国。志刚以行动抵局，宣示港澳罢免李彦秀总部成立。罢免国民党立委李彦秀就要进入第二阶段的人数。因国讲，这届是台湾头一届24点钟签署收件，确保人数的行动无停歇。不管是任何的物资，或者是不管是吃饭，或者是租这个场地，我们都是自工自己集资，每个人有的出钱的出力，有的出多，有的出少。的门槛其实是31000多，但是我们给自己的目标是6万份。如果碰到有别区的民众希望来缴交给我们的话，我们都会帮忙收。因为其实我们看到双北大坝，我们各团在这几个月下来已经合作的算是有默契了。罢免行动继续在进行，不过李彦秀办公室表示，目前是还无要回应，依次冷淡处理。根据中选会车站公布全台湾大罢免上新的进度，拢总有34件立委罢免案进入第二阶段的人数。上新通过的2个案，分别是泛蓝的无党籍立委陈超明，甲国民党立委柯定君。上新无达到提议了解的名单是民进党立委柯志杰、黄捷、吴基明甲王美惠这4案，计共有16件6件立委罢免案无通过第一阶段提议爱补件。国民党请党工发起的罢免立委，目前通通失败。国民党不思根本解决之道，再持续给各蓝委添柴火，人民反制蓝白乱象的力量将会越来越大。民进党他们已经准备很久了嘛，也不是他们在去年2月就开始了就开始酝酿了嘛。因为国民党一直都很认真在做事啊，根本没有在玩这个罢免啊，所以起步慢，当然有这种数字是很正常的嘛。反正我们就做我们的事情他们要这样乱，我们也懒得跟他玩啊。泛蓝立委有34件罢免案通过第一阶段，2件立委是无半件。国民党宣告同步要推动反对废止死刑公投来反制。民进党团出已经规划要在3月中开始4个宣讲，还佫按算要邀请行政团队，甲民众说明去互南北台预算了后的影响。公司新闻台北报道。台妇产科医生事件中，真正是伫咧面册铺文讲，有一个立委的助理因为囡仔去台看病无满意，就甲这国健署、健保署的官员，也佫有台病院的高层叫去立委的办公室骂。本地这网友是点名讲，应该是国民党的立委洪明凯。不过早起民进党有一个台中的议员是逼讲，其实是立委罗定伟。不过立委罗定伟就随出声发冤枉。台妇产科医师事件中，伫面册答文，讲一个立委因为伊的助理带囡仔去看病了后，感觉病院服务无好，了后这个立委办公室就发急件的公文，甲国健署、健保署的署长，也佮病院副院长叫来办公室甲骂，一开始互人点名的国民党立委洪明凯否认，也毋过台中市议员江调国3月11讲，涉嫌施压的是立委罗定伟。罗委员，请你站出来说清楚嘛。那个人究竟是不是你的助理？我们没有想到，竟然连立法委员都加入这些暴力的对待，这些霸凌医护人员的行为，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为什么医护人员觉得很无力，而且敢怒不敢言的地方。江调国指出，接到医界人士亚康，讲立委罗定伟伫1月2日确实有招相关人士去到办公室开会，也毋过事件发生到今，罗定伟拢无对外解说，看起来真无责任，对医护人员佫较是一种霸凌的行为。针对立委哪像施压官员，民众有无同款的看法？一定会觉得好像在利用自己的权利啊。所以这样观感不太好。对啊。像人共款就好啊，助理就会使做足大哦。
国民党立委罗定伟出面解说，也提出开会通知单。伊表示是因为台大无提供儿童发展体检的服务，才会找台大来开会。也毋过开会的名单并无国健署甲健保署的官员，积极互人作恶。今天有跳梁小丑急着去指明我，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施景中医师的原贴文，他却没有去特别指明任何一个人。我相信他也没有掌握100%的证据。罗定伟强调，有收到တင်前有民众要去台大接受体检，煞互人退挂，毋才会找台大去开会。伊的助理并无带囡仔去看病，这个事件就是有人作恶。公视新闻综合报道。中华溪湖西西里有一笪1.3公顷的公有地，县府是按算要伫咧遐起第三级的多元处理中心。不过当地居民是真烦恼有染，已经甲县府တင်前抗议几两届。这带头的里长蔡福祖最近说是收到地检署的传票，要求伊都要针对妨害公务来告案说明。里长就批评这县府是运用法律手段咧甲因刁难，未来继续抗争。来到中华县政府准备要起的第三条多元利用共同处理中心的预定地，看到的是规片的杂草，但是在地里长蔡福祖在去年8月12日，带300个里民想办法冲破警方的防线，入去到县政府抗议污染。最近却收到中华地检署刑事传票，要求伊针对妨害公务按告定来说明。伊讲伊是第一个因为丁控妨告发的里长。当天的推挤行为是因为我们已经在场已经1个多小时了，找不到任何县府的局处首长愿意下楼来接见我们，然后他们想要进去县政府的内部，要去跟局处首长来反映这个事情，是因为被警察跟那些栏杆所阻挠了。所以才造成一个推挤的一个动作。蔡福祖讲，新闻是无90分就互检方请回，这个是县府想要用法律来手段找因的麻烦。中华的警方表示讲，里长迄当阵涉嫌使人民众冲入去官署，才依法来移送。农业处是强调讲，第三条多元利用共同处理中心的选址确定，后壁会以上严格的环境标准来执行。里长跟副会长有登高一呼，请他的里民就是说通啊，我们全部通进去热血教唆里民。有这个妨碍公务的这个嫌疑，将他们移送给检察官来依法侦办。这样可行性评估快好了，8、9月可以公告了，就是公告我们有哪些条件，然后来办招商。中华目前还有二林洪苑交界的火葬场的争议，当地自救会听到控警向移送法办，表示讲有心理准备，那官府黑白甲因陷害，会用法律的方式来反击。县府他如果硬要栽赃给地方抗议的群众，当然我们一定会相对反击，以采取法律途径来跟县府周旋。检方对这案是无愿意加讲，县府是强调讲，第三条多元利用共同处理中心会当帮助来改善东路溪争吵的问题，会用上严格环保标准来起。目前就要通过可行性的评估，按算9月公告招商，2026年底开始营运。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带观众朋友来关心诈骗的手段，无论是伫咧网络顶是面册也是歹，看到正吸引人的消息嘛，一定要保持警觉。伫咧新北市，就有一个负责人是提超过68万户人，相信这对方会带去见演员梁朝伟，结果这寡钱是全部拢去互管去。警方调查内发现，这车手嘛是一个65岁负责人，伊嘛是去互骗去的。伊就是讲，伊若去倒摕钱，就当见到中国的领导人习近平。观光在地超商等待面高，警察突然拜访伊。小姐，警察。可是车手落网过去的2个月，几下摆成功摕到钱，也毋过专案的被害人安怎甘愿一摆搁一摆将业绩交出去？受害负责人69岁啊，无想到开大钱，只毋茫见到爱到梁朝伟一面。前后交付新台币68万元之现金与点数卡。警方调查，嫌犯年纪65岁，会甘愿做车手，原来也有移民计划。伊讲家己也好为数套路骗，就是完成政府就会当安排伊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伫台湾见面。因过不法集团即摆甲以前无共，罕见的吸收年纪大的车手。那在年长者的情况之下，有可能他的这个本身的经济并不宽裕嘛。我诈骗，如果诈骗不成，那我是不是有可能干脆转而变成是我们的一个车手集团的成员，充分发挥他的一些我们所谓的剩余价值？
诈骗多数为社群出发，伫面册 IG 社群号，王品集团也将做另类苦主旗下品牌服务用，讲要办小小总铺活动，互业者紧急澄清，都连赖也互诈骗集团利用。我们曾经留个资，就把我们加成好友，被动的消息就会一直传进来，会有一些莫名其妙就跑出来的广告之类的。因为我的工作我不能关，我们老人家不会锁，要等到年轻人再问他。要防止赖防入侵，有专家表示，会当关掉温存防家己好朋友外部应用程式存储、提供使用资料等6大功能。如果是政府机关传送的，它的这个前面的传送的这个账号应该有一个盾牌，那盾牌的颜色基本上绿色或者是蓝色，就代表验证过的。道惊诈骗集团冒名公家赖 ID， 有专家建议会当检视口座敢有盾牌，甲盾牌色水辨别真假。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台南嘉义区有国校按监视器确保市周边的安全，不过这监视器嘛当翕到对面的徛家，这居民就认为讲因袂熟悉去互监控，转甲学校告。法院一审是判校方爱赔5万，嘛爱甲监视器拆掉。不过学校上诉了后，这高分院认为讲这是无属于民法的范围，认为讲居民就爱惊国赔庭诉，转甲真正的判决总废掉。镜头来回扫，随时监看学校内外状况，确保校园安全。台南嘉义区某一个国小为2021年开始，伫南边教室大楼装监视器，不过过一条巷仔住户林小姐无度接受。好该说，他们是为了什么周边什么？你唔免针对阮门口啊！迄著外口啊，什么隐私？莫讲囡仔啦，敢若阮这出去就做安全啊。附近居民意见无共，暗过林家主场进出家门，也是踮伫客厅，拢去监视器录倒来，互因真无自在。向教育局တင်情要求拆除，只是学校拆固定的了后，搁装球形的下顶档的监视器。去甲林小姐告学校侵害隐私权甲人格权，不过学校也要扩张，因为监控范围是国小附设幼稚园。那里面都是没有抵抗能力的小朋友，所以在安全问题上面，学校非常重视。那家长也都是盯着这个地方来看。因去争议监视器目前当地拆除维修，台南地院一审照民法判学校赔偿精神慰抚金5万，搁拆除监视器，学校不服上诉。台南高分院认为监视器属有公共设备，林小姐应该照国赔庭诉，先以书面请求损害赔偿，废除一审的赔偿裁判。如果说侵害到人民的隐私权，国家当然负有保障人民基本权的任务，所以本件应该是要循国家赔偿程序来请求。如果装设监视器是因为角度的关系，可能会不小心拍到其他人的住处，必须要有正当的理由，否则还是会有侵害隐私权的问题。律师说明，民法较适用民众中间的侵权行为，嘛提醒一般的民众装监视器的时阵，同款爱避免直接对准别人的主体，安尼无可能也牵涉妨害秘密罪，互人提告求偿。记者综合报道。中央政府去年是推出特版林牛奶的政策，不过因为送货也有保存等等真侪问题，敢若办一学期就停办。即阵台北、台南、彰化县、屏东县是宣布讲，拢要家己继续办。台北市长蒋万安今日嘛确定讲，4月开始，得互学生有牛奶通啉。学生坐伫座位大喙啉牛奶，补钙增加体力。杨建议去年推动班有饲奶政策，只维持一学期就罚停。部分地方政府煞咧办，台北市家己从当年大约1亿8400万经费。市长蒋万安11确定先生啉饲奶政策4月上路，12率领市府团队到中华分林的牧场考察。为了孩子的健康，为了生生喝鲜乳的政策，我们是可以携手合作，一起努力，不必推诿，不必分化。中央不做，我们来做。新北已完成都会区兑换券与偏乡运送规划，并与4大超商合作，让全市学童领取鲜乳更便利，为每年高达3.3亿元经费，若全数市府自筹，恐排挤年度整体教育预算。蒋万安表示，国小学生、幼儿园囡仔会当摕数位学生证，逐礼拜到超商兑换1罐饲奶。新北市考虑家己总经费爱3.3亿，继续争取中央支持佮推动。另外，国内上大鹿龙大县、彰化县决定主办生生啉饲奶，扩及幼儿园甲高中，保证招标有4间厂商符合资格，并月底学生啉到牛奶。下礼拜1会来做评选。
可能会选出几家，不会只有一家。预计最慢3月底可以就让小朋友喝到鲜奶。去年年底中央的那个国产鲜乳入校，它主要是针对国小学童而已。但是阮家己的2国1乳是国中国小拢有啊。半点中央停办了后，地方政府的应用措施，大多部分台北家己总经费继续办，新北针对午餐菜单加强年品甲涵盖食材，继续争取中央预算。汤圆毋望中央继续办，台中决定停办，表示要落实学校午餐菜单有性确保改一粒厝，台南改退原有的2国1年政策。高雄针对偏乡国小，当礼拜提供5零。台中市为了顾及学生的营养，已呼吁中央持续补助地方经费，推动政策。家人以国改餐设计午餐菜色，屏东县初步核算，爱4200万经费，经过后礼拜送议会临时会审议，予57000名学生逐礼拜拢会当啉到青奶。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台中市顶一日佫发生食酒赛车弄死大学生的案件，台中市警方就宣布连续3天大执法。有法界人士就认为讲，目前这食酒赛车若无造成伤亡，初犯大部分拢是判2个月到6个月，而且会当换做罚钱就免关。因是建议讲，这修法要加重刑期，而且袂当用罚钱来代替坐驾，安尼才有吓惊的效果。台中市一个查甫人食酒赛车弄死一个咧走外送送餐的大学生，台中市警方宣布连3天的大执法。不过市长罗显召开市政会议，并无针对食酒赛车的原因提出管理的相关措施，干那是再三拜托民众讲到唔通食酒赛车，若无就算讲有更较侪措施，甲教育宣导拢是无效。不要酒驾，不要酒驾，不要酒驾，非常重要。然后再多的硬体设施，或是再多的这个教育宣导，悲剧交通事故还是会发生。资深媒体人黄伟汉伊老母2021年5月，就是伫台中去食酒赛车弄死的。伊针对食酒赛车发表看法，认为应该加重罚，限制上路。法界人士认为，目前食酒赛车已经修法加重罚。2022年公布修正条文，酒精浓度每公升0.25毫克以上，也是讲会酒精浓度有到0.05以上，被判3年以下有期徒刑，连带罚金上重会讲罚到30万。不过，若实务上，若是食酒赛车无造成伤亡，初犯的前2届，通常是干那判2个月到6个月，而且佫会使交罚金来带，较无约束的效果。如果没有致人死伤，应该是3年以下，那也就是还是有可能有这个易科罚金的机会。那如果我们从法定的最低刑度去调整，比如说是6个月以上，没有再有这个易科罚金的机会，可能会是比较符合我们国家人民的法感情的。有律师就建议应该加重刑责，也就是上起码爱关6个月以上，而且佫袂使交罚金来带，互食酒赛车的人拢闪袂过，才真正有约束的效果。公司新闻采访报道。这未来1礼拜天气的变化是真大，大家都要注意。气象署是提醒，对拜3暗时开始，就会稍煞有方便报道。拜6这大陆冷气团落南，这波可能是有达到寒流的等级。这礼拜温度可能一困就会降10度，较凉快的所在可能会剩无10度。规片蒙蒙蒙中，风气慢慢啊渐进，早起西半部台南以北几个所在气雾加云，桃园机场游园符合气降标准。台中机场因为大雾取消3架次。马祖南北甲机场早起也要停止气降，未少旅客伫候机室等台，听到广播恢复气降，是到柜台报道。刚开场，开了对。所以稍早被影响到吗？稍早的时候。没有，就是刚好就搭的是下一班这样。对。气象署表示，西北部浓雾加云的状况可能会继续到1礼拜6，请旅客交通往来拢要特别注意。拜2、拜3虽然温度回暖，也毋过真紧拜3暗阁有方面接咧报道。拜3暗起，嘉南、北海岸甲北部地区拢会转有雨；拜4起，各地拢有雨，也要注意低延时、强降雨等激烈的天气。明天晚上到星期4的时候，西半部地区容易出现局部性的大雨，东半部地区雨势有时候也会有比较大的雨势。至于星期5到星期6白天，中部以北和东北部地区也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势。拜6暗，阁有方面接咧报道，了后大陆冷气团落南，各地温度转冷。气象专家分析，目前资料显示，这一波冷空气的强度可能挑战寒流等级。冷的时间也较长，先湿冷，后来转大冷。中部以北、东北部
都有机会它的低温是在摄氏11度左右，空旷地方温度还会再下降到更低，也有机会挑战3月份的第一波寒流。专家提醒，上冷的时间点可能是到第后礼拜一了后，随天气转好天，西半部爱注意辐射冷却，看看地区低温可能只有个位数。后期天气变化犹原有无确定性，请民众爱注意上新的气象资讯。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去年11月，对新加坡动物园来台北市立动物园的AI河马糖包，这2月测试发现讲伊的正脚有空喙，不过伊是无愿意食药啊，甚至嘛毋食物件。加上最近天气温度是起起落落，这只AI河马昨透早已经死亡。动保团体就呼吁讲，这动物园之间要交换动物，应该搁较斟酌咧，嘛要有相关的单位去监督。但个正紧的耳仔是欢喜对镜头撞过来。去年11月19，对新加坡动物园来到台北市立动物园的AI河马头部汤包，古锥的形式，互真侪人拢真介意。不过2岁外的汤包，2月初正脚忽然间是出现空喙，但是个性真敏感，无愿意食药啊，只要是含药啊有过连接的食物，拢无愿意食。加上台北最近温度的变化真强，一个原因拢互病况是愈严重，昨透早死亡。因为汤包它毕竟是一个来自国外的个体，那在他的以前所身处的环境，还有他身体带有的免疫力，种种，他对这个环境的适应度都不及我们现在所有的诸如河马。汤包是透过向外保育计划合作来到台湾，目的是为了要确保濒危物种会当伫个向外的专业教养之下维持安全族群，而且找适当配对，保存遗传的多样性。目前全台湾敢若剩2只公的7只母的AI河马，而且大多数都有近亲的关系。如果我们要维持诸如河马的族群，势必要跟其他单位甚至国外的动物园来合作。不过，长期投入研究的动保团体认为讲，拍保育的口号，下国运输来台的动物受到运输真逼、水土不服这压力，事实上都不是成功的保育和教育。我们一方面觉得这些动物好可爱，可是我们一方面又大肆的去破坏所有野生动物的栖地，然后我们再认为动物园是诺亚方舟的方式，我们要保存住下的它的基因，但这些基因保证下来，它只要没有办法回到野外的栖地这件事情，它都不算是保育成功。陈玉敏讲，亲像汤包这种下动物园的交换案例真侪，敢有第三公正监督单位去检视相关的正当性，到未来敢会当透过采证这技术，避免动物长途徙动，拢是汤包互各界会当来申诉的面向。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来看国际消息，美军做的一只顶头有载喷射机燃油的油轮，是停伫咧英国北海。不过，这车站煞是去互一只挂葡萄牙国旗、顶头载化学面的货轮弄到，油槽破去爆炸，2只船拢着火烧。英国海巡队赶去救人，是有救到36个人，不过也有1个人下落不明。英国海巡队伫当地时间7早起9点18分接到化救的信号，位于伦敦北方250公里远的北海海峡发生船只小龙导火意外，驾驶的是挂葡萄牙国旗的货轮“索隆湖”，无断以16节速度弄到美国海军司令部乘坐的邮轮“斯蒂纳无暇号”。这只载运量达到几啊万吨的邮轮，船顶装满喷射机燃油。轰弄到了后，油槽破裂，发生连续性爆炸，现场火光乌烟直呈。英国海巡队第一时间派出救难直升机、4只救生艇，甲有消防功能的船舰去抢救弃船逃生的船员。The Solong should have avoided it, and it would be down to incompetence on behalf of Solong. There is no reason why, in the 21st century, two ships should collide. 美军乘坐的邮轮装载的是有高度挥发性的喷射机燃油，油料加上挥发性燃油，火场拢是乌烟甲有毒的物质。Crude oil spill is fairly thick and gooey. We're very good at dealing with crude oil spills. The problem with this sort of spill is that it will evaporate, which is probably good news for the ocean, not such good news for the atmosphere, but also it makes it more dangerous in terms of likely explosions. So, it has to be dealt with very carefully. And at the moment, the winds are carrying it towards the coast. I think it's highly unlikely it's going to explode when it hits the coast, but it will cause pollution incidents along the coast.
更较害的是，所用河尊称装载15个货柜的有毒化合物氰化钠，初步也无清楚敢是有外泄到海底。若拄着海水会产生互人死亡的气体氰化氢，会互现场救援的工作人员就像踮伫危险的环境，对海洋甲自然生态也是一大浩劫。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美国推动和平谈判，乌克兰甲罗西亚双方实派高层今仔日伫沙烏地阿拉伯会谈。美国国务卿卢比奥伫咧会议进程就表示，乌克兰是无法度恢复2014年进程的领土范围。国际媒体就认为讲，这乌克兰是真有可能要放弃克里米亚半岛，也有东南部死的性。美国和乌克兰伫2月底是讲甲真无欢喜，即马双方已经伫11准备好要转来谈判。乌克兰是泽伦斯基的幕僚长带团参加，美方是国务卿卢比奥来领军。目前双方拢已经到沙烏地阿拉伯吉达，嘛拢和沙国的王储穆罕默德·萨尔曼王子讲过啊。另外，泽伦斯基虽然伊同款嘛伫沙烏地咧访问，但是伊要加入谈判。卢比奥伫会场机顶受访的时阵表示讲，俄罗双方拢必须了解军事方案无法度化解冲突，双方嘛拢必须做出让步。伊嘛特别指出讲，乌克兰伫任何合理的时间内，拢无法度转去到2014年进前国土的状态。这互真侪间国际媒体解读讲，乌克蘭必須放棄部分領土，包括克里米亞半島和4個東南部省。You're not going to get a ceasefire and an end to this war unless both sides make concessions. It's just obvious. 英國媒體因消息指出講，烏克蘭會提出部分停火方案，其中包括空中和海上停火等等，較好去執行的內容。另外，之前澤倫斯基已經表示講願意簽碳三協議，嘛有可能喺這擺會談內面會講到，但要求美方提供安全保證，一直是俄方的目標。Також на сьогодні ще більш підготовленою стала зустріч наших команд в Саудівській Аравії, України та Сполучених Штатів. Сподіваємось на результати. І це стосується і наближення миру, і продовження підтримки. 2月底，澤倫斯基喺華府和川普會談，所在媒體面頭前的冤家，互全世界攏帶一個。美國後壁是宣布講暫停對烏軍的軍援和情報的分享。即馬烏克蘭轉來談判，美國嘛講目前已經恢復情報的共享。另外喺前線，羅西亞反攻庫蘇克地區成功，有可能互時間物資攏真正力的烏克蘭，設計更加濟談判的條件。不過烏克蘭嘛喺車站派出300多架無人機，隨對莫斯科發動大規模的空襲。公司新聞優派準備譯。美國紐約遭受民眾行街路示威抗議，因是要求要甲車牌去互掠去的哥倫比亞大學反以色列的領袖哈里爾放出。不過總統 Trump 是表示講，伊絕對袂容允學生參加支持恐怖主義、反猶太、反美國的活動，是暗算要掠更較濟人。哈里爾本地是要去互遣返，即陣聯邦法官下令暫停。一位民眾行去佇紐約的街仔路，要求把哈里爾放走。伊是哥倫比亞大學的研究生，喺反以色列示威活動內面真重要。但喺車背後移民和海關執法局來逮捕。國土安全部的官員講，因執行的是總統川普禁止反猶太主義的行政命令。It's totally unacceptable. This is part of free speech. 川普喺車集表示講，要互遣返的哈里爾只是真濟逮捕行動內面的第一個。咱知影講，哥倫比亞大學和全國其他的大學，還有更加濟學生在做支持恐怖主義、反猶太和反美國的活動。川普執政團隊絕對袂當吞忍。律師表示講，要甲哈里爾遣返是互人真歹相信。Highly unusual because Mr. Khalil is a green card holder. If a green card holder has provided material support to a terrorist organization, let's assume that he has been solely involved in campus protests for Palestinian rights. That in itself should not constitute material support to terrorism. 川普政府並無講哈里爾洪指控犯什麼罪名。哈里爾洪逮捕了後，是移送去路易斯安那州的聯邦移民監獄，等遣返的程序來進行。不過七十迄天，曼哈頓地方法官福曼是下令暫緩遣返，而且預定12對這個案件來進行聆訊。公司新聞吳文玲編譯。菲律賓的前總統杜特地在任內掠毒品執法的手段是傷過超過，造成9,000人死亡。國際刑事法院就甲發布逮捕令。今日透早，伊要對香港轉去菲律賓的時陣，佇咧機場去互警方掠起。
当地时间11早起9点20分，杜特地一行人为香港坐飞机登去马尼拉机场的时阵，检察总长对伊提出国际刑事法院 ICC 的逮捕令，理由是伊任内的扫毒行动牵涉到危害人类罪。警察随伊羁押送去马尼拉的空军基地，过程也引起一寡动乱。杜特地的律师甲现任副总统的查某囝拢化冤枉，支持者嘛表达不满。Mayado, galit po ako. Tanda na po ni Tatay Digong. Tsaka hindi niya po yun deserve. Kasi yung ginawa niya para po yun sa Pilipinas. 杜特地现年79岁，2016年至2022年担任菲律宾总统，以强硬的政治风格、粗鲁的言论正出名。任内发动强烈扫毒作战，要求军警对卖毒的头人、毒贩啊、甲食毒的严格执法，造成真侪人乌白杀人、甲死刑、谋杀、甲冤家事件，佮影响真侪无辜的民众、记者甲律师死亡，引起国际关心甲压力，伊佮强硬的对台。Make no doubt about it. If you destroy the generation of Filipinos coming up to replace us, I will kill you. Simple as that. 官方统计扫毒行动至少造成6000多人死亡，人权团体估计实际数字是加几多倍。国际刑事法院 ICC 对进行真侪年的危害人类罪调查，合理相信伊有犯罪证据，才发出逮捕令。内容说明，杜特地卸任了后，也是有真大的权力，会当干涉调查甲威胁证人以及受害者，所以必须甲伊逮捕，安尼嘛当确保伊会出庭受审。伫回国进前，杜特地甲伊的查某囝萨拉伫香港为5月的其中选举伫做事，真侪回国移工出席大会。当时对于 ICC 发出逮捕令，杜特地讲家己一切拢是为国家，若说因被逮捕加紧家己，伊原来会接受。杜特地政府2019年已经提出国际刑事法院，现任总统小马可斯伯表示未主动协助 ICC 的调查，不过若是逮捕令发出来是未阻止。目前杜特地的查某囝甲小马可斯的关系真歹，国派危险、贪污等真正罪名，面临弹劾。杜特地家族啊支持者是讲，这拢是政治迫害。公视新闻施慧中编译。转来关心国内消息，受到美国大陆牵连，今日台股嘛跌真济，盘中是捌跌超过690点，收盘时阵是有回升小可，又转去到22000点，台积电嘛一度落35块，跌到963块，引起市场惊吓。有分析就指出，这股市大佬甲 Trump 的关税政策变来变去，也佮有 AI 退休无遐抢钱，拢总有牵连。美国总统川普最近接受专访的时讲，无排除美国经济今年出现萎缩佮陷入衰退可能性。台股11是出现反应，大盘开价行价，开盘22126点，上价点21769点，大盘超过690点，创史上第8大盘点，收伫22071点，台积电也继续徘徊1000块以下，上价杀到963块，收盘小可回升971块。Markets continue to sell off in the wake of additional and continued uncertainty around what the Trump tariff situation is going to look like. 美国四大指数盘后搁较是先领盘，道琼指数大盘890点，纳斯达克指数大盘727点，创下2022年9月以来上歹纪录。另外，美国科技7号9搁较有特斯拉大盘15.43%，辉达盘5.07%，阿股二股收盘235点，韩国综合股价指数也落盘。This is the stupidest policy in the world. Trump is a mad dog. He's an idiot.This is not going to work. 美国突然的关税政策影响，市场对欧洲发展充满疑虑。突然写黄人分段的美国财经记者史蒂芬也对川普政策抱着负面态度，以进一步分析，无认为台积电会变做美积电，因为美国劳动力不如台湾劳动力，美国员工努力的程度也有效率，也比不过台湾员工。也毋过伫未来，若一切拢交互机器人，可能就是一个长期的一大挑战。也毋过对 AI 产业，伊犹原抱着看好的态度。If you're feeling bearish or don't know about AI, don't repeat my mistake.Don't sell NVIDIA stock at 50 cents. We're still here. This is still coming with AI. 金管会密切注意国际金融市场的一个变化。
投资人对川普关税政策的无确定性充满烦恼。跨国投资银行高层也表示，股市落败原因之一，甲关税政策参 AI 小提杠杆有关系。另外，人工智慧题材经过去年热泡泡了后，相关股票重新定价，也可能进一步放大市场波动，引起投资人的烦恼。相关的产业变动也需要放慢脚步观察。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咱甲美国买军备当时的到会，真侪人就质疑讲，这时间是一直咧延前。今日国防部长郭立雄就讲，咱上届重要的军备是干那剩 F-16战机，也有 AGM-154C 飞弹也未到货。另外，美国在台协会 AIT 的处长郭立言是讲，美国会注心台海防卫，未来是有可能的合作，伫咧台湾生产无人机甲卫星系统。台海情势严重，国防部11发布正式攻击13架次，其中今日北部、西南甲东部空袭8架次，参共南7架绕台，加速国军基南护损。台美军售演习，互国军战力有进步。不过，国防部长郭立雄表示，国军对美国重大军购项目只存2项坚持，分别是 F-16V 战机甲 AGM-154C 飞弹。我想这个部分，美方都也已经承诺会加快对我们的交付的一个这个交互的流程。台海空防未当出现战略空棚，66架 F-16V， 敢会当按照计划伫明年全数交付。郭立雄强调，会督促美国装备如期交运。另外，美国在台协会 AIT 处长郭立言观察台海安全，表示俄乌战争结束了后，美国会将重心放伫台海防卫。台美伫无人机甲卫星系统未来有在地合作生产的可能，联手打造飞航供应链。主要的一些关键的这些零组件上面，好像你一打开来，好像都没有办法排除它是中国制的，所以现在我们一定要打造一个安全的飞鸿供应链，去除中国因素的供应链。我想这一个应该是美国华府就台美合作最新的讯息，也是非常大的机会哈。对台湾来讲，不仅是经贸的机会，也是提升我们技术能量的机会。郭立雄表示，美国相当积极将无人机导入飞航供应链，台湾会当甲各国同齐努力。学者分析，国防产业是台美未来合作的焦点。咱国应该积极争取生产精察精打一体、第一人称视角3大类型的无人机。攻击型的无人机也就是察打一体，一方面可以侦察，二方面就可以发挥这个攻击的效果。第一人称视角的无人机，也就是在操作上，它可以由这个操作员在后方，那采取第一视角的方法，可以提高命中率。学者表示，台美若会当合作生产无人机，会当大大提升自主生产量能。国内有无人机供应链，对应对任何紧急状况有帮助，强化防卫作战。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最近，国民党团伫咧立法院新会期时提出，要甲飞核加防的概念转做飞弹加防，佮表示要提案修法，甲核电厂的使用年限对40年延长到60年，引起环保团体反弹。因为讲目前的核电厂已经确定除役，应该要甲资源用来发展再生能源。顶一道核三厂大火烧，核能安全问题搁再引起讨论，加上伫今年5月17，核三厂2号机就要除役。最近在野党伫立法院新会期提出要推动核电厂延役的修法，要甲原本的使用年限40年延长至60年。拜二下晡，环保团体伫福岛核灾14周年的座谈会表示，认为目前已经决定除役，就要好好将资源投入再生能源。认为在野党完全无顾虑核能安全的问题。你如果不愿意的话，3年前就要提出除役计划了。那目前核1、核2、核3。都已经依照，就是刚刚讲过，依法行政提出除役计划，那就会变成一方面除役，一方面延役，乱象嘛。
环保团体表示，真烦恼在野党因为伫国会占多数会强行通过修正法案，不过也有民间团体认为，伫台湾用电需求愈来愈大情形下，核电演役的电价成本较低。演役的话，它的好处就是可以继续用比较合理的成本来去提供这个无碳的电力，那就是有助于我们的减少二氧化碳排放。全世界上少的电就是核能发电，太阳能加着风能呢，发电已经不足。那么火力发电呢，又搁有排碳的问题。去到后面，所有未来的碳排要扣税，碳税的部分会愈来愈严重，成本嘛会愈来愈大。国民党立委谢龙介表示，伫立法院新会期，在野党会更加重视民生议题，甲相关能源法案大先放入议程，推动台湾对非核家园转变做非碳家园。目前立法院计共有5种修正法案，22个提案，核能的议题定定会是这个会期的讨论焦点。记者梁家嘅谢桂玲台北报道。台大病院小儿科的病房主管去防指控讲，其实有新的护理师牵涉霸凌，讲是有9个护理师受害。台大病院调查认为讲，这个护理长不是调工的，所以讲霸凌无成立。工会是呼吁院方要重新调查。有一间台大病院护理师抗议台湾白头坎的台大病院，唔但无打造友善的工课场的环境，有新的人去用歧视，甚至出现工课场霸凌的事件。有儿科病房的护理师 H 小姐出面指控讲，伊伫2023年有申请安胎假，过当年生产了后想要申请复职，却伫复工了后训练的阶段，去互主管刁难，而且主管卡袂着，都甲伊大细声，甲伊骂，甲伊骂，互伊专业的信心受到打击，心理承受真大压力。只有临床教师上班，为什么不是由临床教师带我，而是由学妹带我？然后也不能问就是学姐问题。他面对于他不喜欢的护理同仁，就会无限放大检讨。所以其实，在我们在这样的环境下，我们其实是压力很大。然后平常在考绩上面，其实他也会掺杂个人喜好以及就是情绪化的字眼，这些行为其实都是一种软性的打压。台大病院企业工会表示，儿科病房有几个护理师，捌伫2022年的时阵，连续向院方反映这个主管各种工课场霸凌的代志，要求大家检讨改善。不过事后煞是落错收煞，全咧甲准过。2024年的年底，阁有2个护理师因为有心去互主管歧视的情形，因向病院提出工课场霸凌的申诉。想袂到这2件申诉案，拢去互病院组成的专案调查小组，以这个主管不是调工的，并无不当目的为理由，全部拢无成立。该案申诉人并没有在这个所谓的30日内，或者是申诉人的代理人并没有所谓在30日内对我们提出复议的一个情况。台大病院工会呼吁台大病院应该爱甲教育部针对儿科病房主管涉及歧视有心的员工，甲工课场霸凌的案件重新启动调查，来确保公平性。卫福部嘛应该爱对医疗业工课场霸凌的问题有积极的对策。因台大病院是回应讲，霸凌案调查小组的委员是独立投票，并无外力介入。公司新闻台北报道。租厝的租金会当拄税新政策5月开始实施，民间团体都呼吁内政部爱好好宣传，才会当互更较侪人知影通好申请。若是厝头家唔互厝家申请，财政部嘛会设专线互厝家来申诉。预计这独身租厝的上济会当拄7000外块的税，家庭税厝的会当拄到12000块。全台湾税厝的人有100万户，不过根据财政部纳税户房屋租金支出抵税统计表，伫2022年税厝的人甲租金申报抵税比例煞无加2.5%。即马税厝抵税为过去的日记扣除额12万，改做是特别扣除额18万。这个新制会伫5月份报税的时阵来实施。民间团体呼吁政府都要加强宣导。内政部应该优先对于这些手上掌握的租屋族进行专案宣导，房东和房客来了解我们整个所得税的新制。以旧制甲新制租金抵税来比较，发现高薪税厝的人，伫新制之下会当减纳4528块至7756块。若是规家伙仔税厝的，
会当减达10800块至12290块。根据租客联盟调查税厝的情形，有54.2%税厝的人因为厝头家拒绝，或者是惊去得失到厝头家，无法度使用租金抵税，而且还有20.1%税厝的人，甚至唔知影租金会当申报扣抵所得税。看得到吃不到的话，其实关键点还是老问题。台湾的租屋黑市，房东在租屋的过程，事实上是逃漏税逃漏掉的。他应该做一个这样的申诉的专线，然后而且该公开宣示，如果有房客真的去申诉的时候，他们真的会来专案查处那个房东。民间团体表示，一般民间税厝要受污饲的问题，呼吁财政部加做税务的主管机关，应该合理保障纳税权益。公视新闻台北报道。台湾国际联花展即阵正在举办，初八开幕迄天是声超过4.5万人去参观，并旧年加3倍。不过，算有民众反映这路边黑白停车指示牌无清楚的问题，主办单位就回应讲会赶紧改善。台湾国际联展当在台南后壁区举办，无论是园区内也是外围路段，拢真侪车。平常去参假日拢同款，不过民众怨叹讲，展览的停车规划动线伤过乱，互人三无涨。就算有说指示牌标示嘛无清楚，嘛是多是认为停车停真远，对有年纪的人真正无介优先。看人均位对去，咱就对那个，就无踩什么牌啊哩。阮今仔开车来啊，就停去到迄边啊。我就讲若行到南花遐吼，真正多才歪意啊。后来几啊届啊啦，大概拢为着停车吼足生气的。安怎讲？头前会使停，无要互阮停。一直甲阮指挥足远的去。展览初八开幕，到今已经有8万人来遮，就因为今年来的人比旧年加较侪，地区停车的问题浮出来。有民代建议应该找大型的停车场，甲人集中，改用专接车载入去会场较好势。伊嘛呼吁中央就要通盘规划第2期园区。展览大会回应已经有开检讨会议，后续会加强标示动线规划。那有120公顷的地，有公共设施用地加多，我们希望中央已经回归中央啊，能够妥善的因应展馆的面积的需求。目前呢，咱有加增加一寡的迄种咱指引的这的标志，咱停车尤其到迄种咱拜六时啊、要拜时啊的时阵吼，咱嘛会加增加一寡咱的接驳这方面的一寡车辆，来舒缓大家民众离距离上的这个范围。市府讲交通部分嘛已经有协调警察局参交通局，会加强现场巡逻参管制。这摆联展到3月23，主办单位表示会随时改善状况，确保整体交通无问题，要互游客一个较好的赏花体验。记者上台南采访报道。云林县蒜头的产量是占全国的90%，不过受到去年风台影响，今年的产量会减少，就会真好价。最近好卖竟然是有人去偷办200斤的蒜头，佮杀死过残的狗仔，警方是当咧调监视器抓人。甲残忍的蒜头捡起来，有的已经放剪条偷走。云林细楼的蒜农表示，已种4分地的蒜头，今年天气较寒、较恶生长。原本预计4月初才要采收，不过也未到分，就互偷办200斤左右，甚至边仔饲的狗仔万一受互杀害。那伊即摆行情啊，若200斤，200外斤啊啦，歹1万外箍啦。哇！安尼，这到生活中间啦，为着使我这农作物吼，来去捕去扑死。这个细楼的农民表示，去年同款的区域嘛有偷办蒜头的状况，即卖已经向警方报案。警方表示，每一年到蒜头的采收期，警方拢会启动保护蒜头的专案，而且配合社区的巡守队加强巡逻。目前正咧调路口的监视器，追查可疑的人甲车。都是蒜头及宰杀动物那只黑狗的警方我们也会依法来处理。部分的话，严重的话都已经涉及刑责了。那最轻都是1年以下的有期徒刑，然后20万以上的罚金。云林农业处表示，云林今年种蒜头的面积大约4500公顷，占全国的90%。不过受到去年风台甲气候的影响，蒜头的产期会延到清明前后才会采收。预计今年产地10月蒜头计数比英国搁较贵淡薄仔。公司新闻综合报道。
台东热气球嘉年华其中一搭烟火场、烟火秀的地点是一个地上的大坡地。有环保团体就指出，这5年来放烟火害当地真侪水鸟掉惊飞走，这个安尼是违反湿地保育法。暗时啊，伫地上向大坡地举办的热气球光雕的活动，水底反射的光影，吸引真侪游客来看，佮配合烟火表演，现场的气氛是热热噶。不过，去年大坡地的热气球光雕的活动，有环保团体为另外一边监测，翕到放烟火的时阵，因为声音真大声，真侪水鸟拢去互拍着惊。尤其是每一年7月份，拄好是水鸟繁殖的季节，而且这也阁是国家级重要的蓝地，搁较无应该做迫害野生动物繁殖地的活动。今年也阁要举办，可能会变做公部门带头违反湿地保育法。花嘴鸭少了30%，然后陆科的那个鸟类少了15%，所以其实在这样的一个时间点，我们强烈的建议是不要释放。不过，县府已经公告今年热气球节活动相关的时程，8场伫暗时的光雕甲烟火表演嘛已经决定好势，而且大坡地的表演是县府甲地上乡公所共同决定的地点，而且伊嘛讲会继续甲环保团体来沟通。既然是已经发布出去的讯息，不可能更改。可是我们在执行的方式、地点跟烟火的时间上，我们一起来讨论。我们将持续与地方的环保团体沟通。环保团体表示，大坡地已经连续5年放热气球甲烟火的活动，对水鸟的繁殖已经造成伤害，建议也是爱改其他的地点。公视新闻台东报道。2025年台湾戏剧艺术节4月11起稿。这届总共是提出11档的表演，主要拢是以台语来做演出。百艺团结中心嘛邀请明华园，还有台北茶红仔剧团大声演出，咱就回来看。你做出任务就是扮演高庆君。歌戏演员孙翠芳伫咧台顶搬一出穿越的故事，即届伊穿越到嘉庆君的身躯。伫咧伊游台湾的过程，拄到期待的大骗子刘秀英，准备要甲伊处罚的时，才发现刘秀英竟然是伊的祖先。这出汉国趣味的戏剧，是为了2029年台湾戏剧艺术节的戏出之一。阮这就是现代剧，甲即个歌戏，甲即个游戏，就是来到即个异世界。大家拢爱唱歌戏，主动就晓唱歌戏。甜，唔着按甜的饭食着，一种优质的少年人，人就应该甲斗相共，感谢。除了歌戏，还有布袋戏。这出布袋戏剧叫《赤子》，编剧以台湾文学家李迄六做题材，演出文学家李迄六遭受白色恐怖了后，投入地下革命，后来伫落区去互抓家事的故事。伊就是后来伊走入去陆区内底嘛，吼啊，伊其实是去互抓家事的，这是嘛是伊传奇性的所在。伊去搞革命，结果伊去互抓家事，啊，不过伊的精神呢，无安尼消失去。2029年台湾戏剧艺术节，这届拢总推出来11档的作品，有歌戏、布袋戏和剧团的演出，内容主要是以台语做演出。团结中心望民众斗阵来欣赏传统戏剧的水。记者陈选柯敏哲台北报道。天气玻璃仔，这回来看明仔气象。北部地区16度到29度，中部地区16度到30度，南部地区18度到31度。东部地区19度到27度，外岛地区13度到26度。感谢您收看今日的AM新闻，我是苏眉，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